现在分享一下那个关于汽车出口是怎么样通过海外平台来做一个推广和获取到精准的客户群体。那么首先通过 Facebook 来做，我们可以在 Facebook 上面找到跟汽车出口相关的一些小组和公共主页。你看这些小组然后这些都是关于汽车出口相关的小组。那么第一种方式，我们可以把这些小组全部采集出来，采集到以后加到这些小组里面去发我们的二手车的一个汽车出口的一个帖子。第二个呢，可以把这些小组成员采集出来，你看这个9万人去发我们的一个 message 私信。第二个呢，我们可以找到我们的同行，就做二手车的一个同行，汽车出口业同行呢，像这种大博主他底下有很多粉丝的，那么我们是可以通过采集他的粉丝，找接到我们的精准客户，截留他的客户去做私信。第二个呢，也可以直接跟他联系做 2P 嘛，就是做汽车的一个合作。那么这个思路确定了，那么我们需要用到一款工具，